哦，嗯，啊，嗯，咕咕哒，咕咕哒，咕咕哒。早上好啊，鸡鸡。阿露，早上好哦。努努和鸡鸡，你们睡得好吗？好有趣，好有趣。是小杰的声音。游乐场旁边，姑姑家的小鸡到了要出生的时候了。鸡爸爸叫我们去玩呢，你们要不要一起去啊？运气好的话，还能看见小鸡。小鸡？小鸡就是像鸡鸡这样黄色的鸡宝宝。小鸡长大了就变成了成年鸡，告诉我们每天清晨太阳何时升起。啊，一起去吧。我也要去，我也要去，我要看姑姑和小鸡。是啊，给阿鲁看看小鸡。去吧。去吧。那么就向着姑姑的小窝出发。姑姑，我们来了。姑姑们不在这里。什么？没有。姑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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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去哪儿了呢？这里有蛋。的蛋真的好小啊，好小，好小，好小！心跳声也很小。蛋里面也有咕咕的味道。温暖又柔和的味道。我要摸一下，我要摸一下。不行。我要摸。我就要摸，过来，快过来！怎么了？怎么了嘛？你那么大声音讲话，会吓着那些蛋的。吓着蛋？是啊，要特别小心的爱护这些蛋。我们在姑姑回来之前照看一下这些蛋吧。我会好好照顾他们的，我来吧。该怎么照顾呢？我可从来没有照顾过蛋呢。吃好吃的东西，会不会就能茁壮成长啊？蛋没有嘴啊。像姑姑们那样，抱着他们，给他们温暖，怎么样？可是，抱碎了怎么办？怎么办啊？对了，在旁边看着应该会好一些。那就找一些能保暖的东西盖在蛋上面。走吧。
么几片花瓣就能保暖了吗？小吉，你拿来的草也只有这么一点啊。是啊，花瓣和草好像也不能保暖啊。这个怎么样？这个肯定能保暖。不行不行，这个太重了，会把蛋给压碎的。我摘了一片超级大的树叶。现在蛋们应该会感到温暖了吧？沁人心脾的花香。不要啊！对不起。蛋壳要碎了，要碎了！看来小姑姑要出生了，不是小姑姑，是小鸡。也没见姑姑妈妈，怎么回事啊？你们好。不要！对不起。小鸡们都不见了。怎么办呢？他们都逃跑了。咱们长得都不一样，个头也比小鸡们大得多，都是因为我的喷嚏。是啊，那么长得差不多，个头也差不多，咱们找吉吉帮忙吧。小鸡们好像不害怕吉吉接近他们。哇哦，这可真是个好主意。努努好聪明，好聪明。吉吉，拜托你了。拜托你了。做到了，做到了，做到了。吉吉，你真的太棒了。挺厉害的嘛。真棒，真棒。小鸡们，真的真的对不起，吓到你们了吧。原谅我吧。小鸡们说他们没事呢，没事呢。太好了，弟弟。我也困了。看着小鸡们睡着了，
我也想睡个午觉了。姑姑们到底什么时候回来啊？姑姑妈妈，姑姑，小鸡们都出生了。姑姑妈妈来了，真是太好了，太好了。照顾小鸡们真是件不容易的事呢。真的超级可爱吧？是的，真的好可爱，好可爱。这可不能吃，得赶快摘完去做馅饼。是啊，我也好想吃，但是努力忍住了。看吧，好像小杰啊，红红的，尖尖的。是的呢。红红的，尖尖的。不行，快走，走开！你个坏蛋，你个坏蛋！阿露，别这样，鹦鹉不知道，以为这就是普通的食物。鹦鹉？这个鸟就是鹦鹉。因为它很聪明，所以你叫它别吃了，它也能听懂。对鹦鹉说了不好的话怎么办？下次见面跟它好好说一说，跟它好好相处就可以了。哇，吉吉，你这么快就全摘好了，赶快拿着这些去做馅饼吧。小杰，小杰，坏蛋，坏蛋！什么？谁说我坏蛋？小杰变成了白色小杰，没事吧，小杰？怎么了，小杰？怎么？算了，没什么。小杰怎么了？怎么样，我的最帅吧？我的也是。怎么样？什么？完全看不出来你做的什么。是乌龟吗？好像是脚石头。是花，花。阿露做的居然是花花。我还没见过这么丑的花。小杰，露露，取笑别人是不对的。
好坏。果然是你。什么？这个还没做完呢。我要一个人做。怎么能总是笑他？你不也跟我一起笑了吗，露露？别吵了，我去看看。这都是怎么回事啊？阿露，打起精神来，只要努力，总有一天能做出花的样子。小石头，小石头，不是小石头，是花。是小杰和露露吧？我都知道了。不会的，小杰、露露都对你很抱歉。露露，你也听见了，他们说这是石头。我也很想做好。你们总是笑话我。怎么办，吉吉？阿露好像特别伤心。没事吧？没事，没事。这只鸟居然可以说话，努努，这只鸟说话了，说话，说话，说话。现在好点了吗，阿洛？阿洛，我们回去继续做曲奇和馅饼吧。我不想和小杰一块干活，我要和鹦鹉一起玩。如果阿露做了好吃的草莓馅饼，鹦鹉也会很高兴的。草莓馅饼，草莓馅饼，草莓馅饼。鹦鹉，一起去吧。一起去，一起去，一起去。别吃了，露露。吃一点怎么了？这么好吃。这是怎么回事？都怪小杰。我才不要跟乐乐和阿露一起做馅饼。我也是，我也不要和你一起做馅饼。我也是，我也是，你们两个都讨厌。讨厌，讨厌，讨厌，讨厌。小杰、露露、阿露。这是怎么回事啊？朋友们因为吵架都走了。草莓就像大家的关系变得一团糟。哎，本来烤一烤就能做出美味的馅饼。美味的馅饼，美味的馅饼。就是这个。吃了好吃的，心情就会变好的。大家一起吃美味的馅饼，心情变好了，矛盾自然就解开了。这是个好主意，我来烤你们做好的曲奇和馅饼，大家一起分着吃吧。好的，吉吉，把朋友们都邀请来吧，跟我来。Mm-hmm.
这是我们刚刚做的草莓馅饼，大家一起来吃吧。哇，看起来好好吃啊。我要吃我做的曲奇。坏蛋，坏蛋！什么？我又不是故意的，你这话太过分了。不是我说的。大家冷静点，是鹦鹉说的。坏蛋，坏蛋！小石头，小石头。这跟早上骂我坏蛋的人是一个声音。坏蛋，坏蛋。我以为是阿鹿阴阳怪气的。对我说，小石头的声音也是鹦鹉你吗？小石头，小石头。大家因为生气而口不择言，看来鹦鹉把坏话都学着了。误会你了，对不起。我也总是取笑你，对不起。啊，我也很抱歉。现在大家都只说好话了，你也只能学着说好话了，知道了吗？知道了吗？知道了吗？大家都是彼此珍贵的朋友，大家互相说好话吧。好啊好啊，朋友，朋友。大家能解开误会真的太好了。太好了，太好了。